三更有梦书当枕，千里怀人月在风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深夜读书，每晚陪伴你。人与人之间的差异其实很简单，你在赖床，他在锻炼；你在应付工作，他在用心工作；你在完成今天的计划，他在策划明年的计划。假期总比期待的短，但现在的努力都是为了将来，毫不费力。今天竹子将和大家分享的是挣钱这件事，你必须要狠心。在开始今天的节目之前，希望大家能点击订阅和小铃铛，你的点赞和评论是我最大的动力。感谢大家的喜欢，深夜读书因你们而精彩。最近在网上看到一段视频，很是心疼。在重庆街头，一位身材瘦削的年轻妈妈一边背着孩子，一边向路人派发传单。因为孩子还小，她只好时不时就停下来哄哄孩子。虽然非常吃力，但她还是努力坚持着。看到这一幕，很多网友感叹，底层不容易，挣的都是辛苦钱。可是仔细想想，谁的生活又容易呢？无论什么年龄，什么身份，什么性别，生活在这个世界上的每一个人都需要面对不同的辛酸、艰难和压力。各行各业都没有容易赚的钱。曾经有人在网上提问，为什么赚钱这么不容易，还有人要去拼命赚钱。有个最扎心的回答说，当生活带着疾病、灾难、窘迫来袭，我们才会意识到没钱真是太惨了。所以只有努力赚钱，才能让自己、让家人活得更加体面。成年人的字典里从来没有容易，每个人的生活都是泪水和汗水交织在一起。世界上任何有价值的资源都需要拿钱去交换。赚钱的工作没有一份是容易的。网上有一个调查显示，95后平均离职周期是7个月，离职理由位居前两位的分别是领导骂我就离职、感觉不爽就离职、一句话在工作中受不了委屈。可主持人鲁豫说，职场不是你家，在职场获得酬劳、成长、经验、人脉是关键，至于友谊、温暖、家的感觉，那只是锦上添花。这也是来自鲁豫自身工作经历的感悟。大四那年，鲁豫争取到中央电视台实习的机会，他的本职工作是翻译、编辑和配音，此外他还要额外做些琐碎的工作。到了领薪水的日子，制片主任却对他说，每期节目劳务费是600元，但你还是个学生，所以我们只能给你每期300元。鲁豫心里非常不舒服，自己工作能力和水平都不比别人差，工资凭什么比别人低？但是委屈转瞬即逝，因为他非常坚定地认为，起点平台远比那300块钱更重要。于是他收起情绪，继续做好本职工作。成名后，有人说他情商低，也有人说他主持能力不行，但他从没有打退堂鼓，只是承受着压力和职责，坚持做好自己该做的事。莫言曾说，人生在世注定要受许多委屈，而一个人越是成功，他所遭受的委屈也越多。每一个现在看起来很厉害的人，曾吃过的苦、流过的泪、受过的委屈，你或许都难以想象。在工作中受委屈也是件再平常不过的事，也许是工作难度大，也许是同事的误解，也许是领导不近人情。想到那句话，你赚的工资除了包括你实际做的工作，还包括了你需要受的委屈、不公平待遇。受伤在所难免，唯有吞下委屈熬过去，才能挣到你想要的钱。赚钱还需要哄着的人，我劝你穷着。知乎上有个讨论，工作中受了委屈该不该在上级面前哭。有个最高赞的回答说，上级当然知道你有压力，谁没有压力，
但上级是要注重你这次的做出成果和下次可能做出的成果。与其花时间争辩，还不如把时间用在下一次的工作中去证明自己。在职场里，从来不会存在因为你委屈就同情你，不让你工作直接给你钱的情况，也没有人会因为你的心灵脆弱就对你关照有加。在令人心动的 offer 一中，实习生李晨知道自己的专业能力和实习经历都不如其他人，于是他每天早出晚归，希望用努力弥补能力，常常加班至凌晨准备资料，可在辩论现场却发挥失常。他回想起这些日子的付出，忍不住哭了起来。这一幕让节目里的嘉宾都很心疼。可是Papi酱站在老板的角度说道，每次遇到员工委屈痛哭这种事情，虽然也会给予安慰，但还是会认为这些新人不够成熟，抗压能力不行。每个人都在各自的世界闯荡，委屈和情绪都需要自己消化。就像董明珠说的那样，要让上级哄着你做事的，请回到你妈妈身边去，长大了再来面对这个世界。委屈只是弱者的说辞，强者从来都是靠实力赢得尊重。心理学有一个蘑菇定律，是说做人要像做蘑菇一样，即便没人在意，也要忍耐在潮湿阴暗的环境中生长。与此同时，不断积蓄能量和力量，渐渐地由弱小变为强大。当你的能力还撑不起你的野心时，只有找到差距，精准提升，才能得到认可。挣钱这件事必须要狠心。有句话说，工作真正的意义是你安身立命的资本，是让你有钱吃饭养娃孝顺父母，是让你夜半醒来不害怕。非常赞同，人到中年，每天面对着老人、孩子、房贷、车贷，不敢停，不敢病，更不敢死。有一位设计师曾经为梁静茹、任贤齐、 Angelababy 等明星设计服装，疫情期间明星演出停滞，他的生意也越来越不好做，连续几个月收入全无。为了生存，他只好改行做了快递员，每个月只有7000块，这是他做设计师工资的1/10。从高端服装设计师到普通快递员，落差虽大，但他靠自己的双手赚钱，没觉得丢人。一个成年人能放下面子去赚钱，才是真正的体面。这个世界有人出身高峰，有人出身低谷，但毋庸置疑，每个用力活着的人都值得钦佩。22岁小伙龚新星从小就患有听力障碍，虽然有政府补助，但他还是希望靠自己的努力赚钱买房结婚。如今他已经做了9个月的外卖骑手，每个月攒下3000元寄回老家。他每天工作15个小时，和其他骑手一样风吹日晒雨淋，但他从不觉得辛苦，因为只能用文字和客户沟通，有时送餐慢了，他也会收到客户的差评和投诉，但他还是会平复心情，用微笑面对下一个客户。生活中纵然有心酸和无奈，但也只能一个人勇敢地撑过去。生活不易，挣钱这件事必须要狠心，除了拼尽全力，没有捷径可言。每一个努力赚钱的人都不会活得太差。邓亚萍在演讲中曾说过，其实你能不能往下走，取决于你有没有独门绝技，而我的独门绝技就是干，干活，再干活，你不干怎么活？走着走着才明白，成年人的生活目标就是努力赚钱，努力活着。不信你看，凌晨1点，90后情侣还在摆摊卖鱼；凌晨2点，货车司机还在路上行驶；凌晨3点，代驾师傅还在接单；凌晨4点，早餐店老板已经开始准备早点；凌晨5点，环卫工人已经开始新一天的工作。每个人都在为了维持基本的生计而含泪奔跑，
为了全家的未来而努力付出。赚钱不易，我们能做的就是收起脆弱的自尊心，找准方向，厚积薄发，为自己的人生负责。吃得下委屈，俗话说，吞下委屈才能为大格局。人生最应该学会的两件事，就是吃苦和吃亏。吃不了苦，受不了委屈，就无法达到想要的高度。在工作中，少点情绪，多点行动。当你变得强大，那些吃过的苦，受过的罪，才能变得有意义。走出舒适区，这个世界上没有绝对稳定的工作，那些固步自封的人，终将被社会淘汰。只有敢于走出舒适区，不断提升自己的知识和技能，眼界和格局，让自己更值钱，才能立于不败之地。被动接受选择的人，都是命运的弱者。敢于主动走出舒适区的人，才是人生赢家。打造一技之长，世界上从来不缺少机遇，缺少的是那些有能力抓住机遇的人。老话说得好，360行，行行出状元。无论身处哪个行业，只要你能将专业打磨到极致，拥有一技之长，这个时代就会有你的一席之地。当你拥有不可替代的能力，就拥有了主动选择的权利。提升认知水平，你为什么拼尽全力也赚不到钱？作家水木然这段话一语中的，你永远赚不到超出你认知范围之外的钱，除非你靠运气。但是靠运气赚到的钱，最后往往会由于实力不足而亏钱。你所赚的每一分钱，都是你对世界认知的变现。只有不断向牛人学习，勤于思考，不断提升自己的认知水平，才能摆脱穷人思维，改变自己。电影《西雅图未眠夜》中有句台词说，努力工作，工作能拯救你，也唯有工作才能帮你渡过难关。没有谁的工作是一帆风顺的，也没有谁的工作是不受委屈的。自己强大，才会无惧风雨，努力赚钱，才能给自己最大的安全感。千万不要在能吃苦的年纪选择安逸，从今天起，努力工作，努力赚钱，变成更好的自己，收获想要的人生。你要相信，这个世界从来不会亏待每一个用力赚钱、用心生活的人。与朋友们共勉。好啦，今天分享到这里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希望你能分享给身边的人。让我们一起在阅读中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最后，在 YouTube 和 Facebook 上都能找到深夜读书哦。竹子期待与你的互动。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